郑丽文又被习近平打脸了。中共4月中才宣布10项惠台政策，接着4月21日就破坏台湾总统赖清德出访友邦的行程，凸显中共对台湾是这种两面手法真的是玩得很脏啊！各位这2天应该有看到新闻，就是台湾总统赖清德原本要出访非洲友邦施瓦蒂尼，结果途中原本规划经过的塞西尔、摩里西斯、马达加斯加，突然莫名其妙就关闭空域，不让赖清德总统的专机经过。临时取消飞航许可，逼迫赖总统在出发前夕被迫喊停。这样举动被视为中共利用在民航事务的影响力去干预他国的主权决定，公然违反了国际民航组织 ICAO 确立的国际民航秩序与非歧视原则。毕竟其他人都能过，就你台湾总统就不可以。赖清德有针对这些国家做什么不对的事情吗？但是没有啊。那干嘛针对他？所以很明显，就是中共在背后搞鬼。中共最喜欢玩背后搞鬼的这一招了，超级打鬼，透过伊朗扰乱中东，透过俄罗斯扰乱欧洲，透过民主党扰乱美国。那当然也会透过一些他们用“一带一路”渗透的国家来压缩台湾在国际上的空间。但是目前为止，国际民航组织 ICAO 对一个这么严重的国际霸凌事件完全静悄悄，没有任何官方回应或采取反制行动。而中共这么嚣张的原因又是一个老问题，台湾无法成为 ICAO 会员国，而且中国长期在该组织内具有高度影响力，导致此类政治干预民航权限的争议难以进入正式议程。灰色侵扰不只是发生在海面上，还有在我们头顶上的空域。那么今天我也要非常感谢福和会对我们频道的支持。如果各位观众非常的忙碌，没有空看国际新闻的话，非常建议你们去到福和会的10分钟知天下这个单元。他们会很认真的整理每天发生的大小事，当然也会分区域，像是你一天就可以掌握在非洲、在亚洲、在南美洲、在美国跟在台湾发生的大小事。那如果你比较习惯听新闻的话，10分钟知天下这个单元也有 YouTube 频道，很欢迎大家去订阅福和会10分钟知天下。除此之外，如果各位对在台湾的保守主义有兴趣的话，也非常建议到福和会的网站。非常感谢福和会对我们新闻硬邦邦的支持。我们先讲一个大家平常不会去关心的组织，但是它却有非常大的影响力，就是国际民航组织 International Civil Aviation Organization， 简称 ICAO。它决定一件事情啊，就是全世界的飞机要怎么飞，航线要怎么画，空域怎么分，飞安规则要怎么定，全部都在这里。问题来了，台湾从2013年就被这个组织刻意排除在外。台湾身处地缘政治的关键的一个交通枢纽，而旁边是全世界最繁忙的航线之一，却没有资格参与规则制定。原因大家都知道嘛，又是中国。中共长期利用其在 ICAO 的影响力，确保台湾被排除在技术交流之外，这被批评为罔顾国际飞安，拒绝台湾出席大会。ICAO 每年都推出一个全球货运榜单，在2014年台湾上榜时都还是台湾台北，但是中国流放2005年出任 ICAO 秘书长后，台湾在货运榜单上就被刻意改成中国台北。2016年 ICAO 还拒绝台湾出席3年一度的国际民航组织大会，尽管美国、欧盟多次呼吁 ICAO 在中共的压力下，自2013年后便未再邀请台湾参加3年一度的大会。2018年初的 M503 航路事件，就是国际民航组织 ICAO 直接替中共夺取政治和军事利益。2018年1月，中共单方面开启穿越台湾海峡的 M503由南至北的航线，不但威胁飞航安全，同时也减少台湾防空预警的时间。台湾向 ICAO 投诉，但后者置之不理，等于利用国际组织的名义，实质把中共在台湾海峡布局了一个侵略的灰色地带。2017年5月，刘芳接受中共党媒采访时称，中共“一带一路”战略与国际民航组织的宗旨和目标相一致 ，ICAO 大力支持“一带一路”的倡议。ICAO 他们还有社群媒体封锁账号事件呢。2020年 ，ICAO 曾在他们的官方的 Twitter， 就是现在的 X 上，大量封锁提及台湾或是支持台湾加入 ICAO 的账号。此事引起国际媒体跟学界的关注，批评 ICAO 已经沦为中共的传声筒。
那最严重的应该是领导职位的掌控。ICAO 前秘书长是中国籍的刘芳，他在2015年到2021年担任 ICAO 秘书长。在他任内 ，ICAO 被指控对中共极度倾斜，甚至在2016年试图淡化、隐瞒网络攻击事件。根据加拿大的广播公司 CBC 的调查报道，2016年 ICAO 遭到疑似来自中国的骇客组织 APT27的大规模入侵。报道指出，刘芳等高层当时试图淡化事件，并延误告知受影响的会员国，引发了严重的诚信跟自然漏洞质疑。并且，当我们去看塞西尔、摩里西斯、马达加斯加这几个比较依赖外部资金的国家，这些地方的共同点是什么？经济上跟中国绑得很深。贷款啊、基础建设啊、投资啊、一带一路啊，这些东西平常看起来是经济合作，但是在某些时候它会变成开关。你要不要让中共特定针对的飞机经过？你可以自己决定，但是你各位也要想一下你的债务啊、你的港口啊、你的基础建设。就这么刚好，塞西尔2026年4月16日就签署了经济技术合作协定，就是这个 Agreement on Economic and Technical Cooperation。中共在国内经济景气很差的情况下，还拍板提供1亿元人民币的赠款啊，还会提供什么数位基础设施技术？他们说他们要升级塞西尔的政府行政系统啊，包括数位身份识别。这是要输出监控嘛？也是这么刚好，也在2026年1月1日起，中国对摩里西斯的935个税目产品出口减少关税。透过中摩自贸协定 FTA， 声称摩里西斯的产品可以进入中国市场。但是我们看到洪都拉斯的下场，也就知道中国又在骗人了。同一套剧本放在摩里西斯，很可能最后一定是产品卖不出去，然后被中国利用跟倾销生产过剩的中国产品。而马达加斯加的问题就更严重了。2025年9月，在马达加斯加的首都安塔纳纳利佛爆发了一个大规模的 Z 世代的示威，主要的原因是前总统拉乔丽娜政府长期的致力失灵与贪腐。亲信政治，英文叫 cronyism， 他领导的政府被指控将公共资源、土地与矿产优先发放给关系密切的企业主，导致国民财富高度集中于少数的精英手中。2025年6月，中国通过“一带一路”深化了贷款换矿产的模式，宣布向马国新政府提供低息融资，还有启动连接马国主要的港口与首都的升级扩建铁路项目，以换取稀土与锂矿开发权。2025年11月，中国外交部与马国签署了数位基础设施合作备忘录，由华为与中信通讯协助建设马国新政府的政务数据中心与监视系统。但是中国对马达加斯加多年来实施“一带一路”政策，马达加斯加人民仍然长期面临极度缺水与停电的问题，城市地区每日断电时间超过12小时。2025年6月的通膨率高达8.4%，导致生活成本飙升，超过75%的人口生活在贫穷线以下。政府被指责无力改善经济困境，公共服务如教育啊、医疗体系形同虚设，加上普遍失业的问题啊，让受过教育的年轻人，就是 Z 世代，深感被排除在国家经济发展之外。而 Z 世代非常清楚，前总统拉乔丽娜之所以长期能维持统治，很大程度上是依赖中国透过“一带一路”提供的资金。但是新上台的军阀政府啊，他也没有什么改变呐。Z 世代青年呐，当初走上街头是为了终结贪腐与不透明的治理啊。但是2025年10月军方夺权后，新政府在未经咨询的情况下，指派与旧势力有联系的商人担任总理啊，这让青年感到抗争的成果被军方与既得利益者窃取啊。经过这些脉络的整理啊，我们不难看见啊，这不是台湾外交出问题，而是中共“一带一路”渗透的问题了。现在背后打压你，在若无其事出来说，哦，这是国际共识啊，是各国自己决定嘛。那么我问你啊，各国没事为什么要阻挡台湾总统出访啊？没事去得罪台湾有意义吗？
事出必有因啊，背后一定有一只大鬼啦。中国有朝一日变得颜色，变成一个超级大鬼，也在世界上称王称霸，到处欺负人家、侵略人家、剥削人家。如果你觉得这是一般的外交打压，把这件事情往前拉5年、10年看，你会发现这不是单一件事情啊，这是一条线，而且是一条很精准的航线战争。中共正在天空也打灰色地带的战争，而近年来中共也是不断的对空域进行灰色战争，动不动就划一大片空域限制区，有时候是几天呐，有时候是几十天呐，也不太说清楚原因啊。照理说，这种东西应该只会在军演的时候出现，但现在变成常态。你如果是航空公司，你会怎么办？很简单的，你就会绕道啊。我们从近期伊朗赫姆兹海峡与传动的案例可以看见，开飞机的人也不可能拿飞机跟自己的命去赌博。最后慢慢的，中共不用真的封锁啊，他只要宣告，航线就会自己让开，这就是中共想效仿的事情。而郑丽文去中国访问啊，根本没有解决最重要的问题，也就是中共问题啊。针对这样子的骚扰，美国国会的反应非常快速。美国联邦众议院外交委员会 House Committee on Foreign Affairs 在社会平台 X 发文声援，表示中国共产党又再一次欺凌美国的重要伙伴台湾，而他们与台湾站在一起，反对这种明目张胆的胁迫行为。美国联邦众议院美国与中国共产党战略竞争特定委员会 Select Committee on China 也发声谴责中共试图透过向其他国家施压，拒绝给予赖清德专机飞越许可，阻碍其出访。他们强调，这此举并非外交手段，而是旨在孤立一个民主伙伴的经济施压。他们表示，美国与台湾站在一起，支持台湾自由参与国际社会的权利。美国共和党众议员、众议院国会台湾连线共同主席 Mario Diaz-Balart 更公开表示，涉事3国将废安武器化，既莽撞且危险。美国共和党籍参议员 Ted Cruz 也贴文指出，摩里西斯早前因中国的利益，意图将英国赶出查克斯群岛，现在台湾飞航至非洲也要干预。这个国家罔顾美国的利益，决定成为中共的盟友。摩里西斯称这个是关于国家主权的决定，那美国的国家主权的决定，也就是要对抗这些行动，并且某国官员谴责。那么，美国共和党籍众议员海里根 Pat Harrigan 也写道，中国以债务威胁非洲3国，这些国家他们随即都可以阻拦台湾的总统进入领空，这是一个完美的经济战，不需要动用一枚子弹，因为北京拥有非洲大陆国家的过半的债务。那 IPAC Interparliamentary Alliance on China 对中政策跨国议会联盟也对中共这种的在国际上公开打压台湾的事情表达抗议，并为台湾发声。那么，非洲友邦施瓦蒂尼这次赖清德总统本来要访问的友邦国家也出来声援，表示虽然台湾总统的访问被耽误，双边关系不受影响，并且持续支持台湾。所以呢，我们都可以看见，中共根本就没有要对台湾友善啊，所谓的惠台政策也只是欺骗战术嘛。毒骗骗啊，不如重骗骗。在这样步步进逼的背景下，我们反而应该要更团结，尤其是台湾人应该要更团结啊，给予代表台湾人的政府更多的支持。中共的黑手与胁迫从来没有放松，而且还在不断的锁紧螺丝嘛。这个时候与台湾的盟友加强亲密关系，在困境中突破外交封锁，是台湾人最需要团结起来一起努力的课题。希望大家可以给予台湾的政府更多的肯定跟支持，非常感谢各位的观看。如果喜欢斯坦的影片，请帮我按赞、订阅跟留言。想赞助的话，在这里影片下面我会Patreon跟艺人科技这2个网站的连接。我是斯坦，我们下次见，拜拜。